我想一个人静静。你给我起来！起来！你也觉得我丢人是不是？你也知道他手下留情，如果他使出正宗的峨眉剑法，恐怕我连命都没有了。我不觉得你输了比我就丢人，我看不惯你自暴自弃的样子。自暴自弃？哼，你觉得我那么没有用，你可以不跟我在一起啊！天松，你够了没有？是你够了没有？你给我出去！ 出去！你要我走吗？你是不是要赶我走？好，我走。 明天你就要走了，有个事情必须告诉你，慧妙师太已经不在人世了。你说谎，我不相信你。是陆小凤说的，她叫我不要上峨眉，不要再逼我了。不可能。 掌门师太不会死的。哦，我知道了，陆小凤是把掌门打不过了，他才骗你的。你放心，5月初5，掌门一定会在峨眉山等你来的，他在那等着你来。 不会死的，你可告诉我他不会死的，你说的。你冷静一点。慧明师太已经过世了。不会死。
要离开万梅山庄了，怎么在走的时候居然有点不舍呢？他会不会来送我？我不是一直很想离开吗？怎么在离开的一刻迈不开脚步？一点无语遮不住哀伤，不灵不离，我们像漂浮在海洋。你是阿弥弟子，伤得很重，我带你回去疗伤吧。一把木枪撑不到彼岸，一滴眼泪模糊了月亮。不如你把这东西送给我吧，你看我好歹住过一次万梅山庄，见过西门吹雪，给我当纪念好不好？孙小七，你到底在想什么乱七八糟的事？你忘了你是峨眉中人了？快走，不能有一丝依恋。我不是不能送你，只是不敢面对离别。是的，号称剑神的西门吹雪也是人，也会害怕生死离别。孙秀清，我们一定还会再见的。马姑娘受到青衣楼人的伏击中了毒，我已经帮她清了毒，但她元气大伤，路途遥远，身体还是撑不住了。秀珠秀雪，赶快扶你的师姐回她的房里去，再取一粒清血丸给她服下。是师叔。来，慢点，师妹。陆小凤，掌门失踪，你匆匆离开峨眉山，现在又带着受伤的秀珍回峨眉，你说你该作何解释？报告燕师叔，我本来就是想回峨眉向大家报信，没想到半路上遇见了马姑娘。你少在那里给我们攀亲托熟，我们收到消息掌门已经过世，掌门的死是不是跟你有关？周师叔说的没错，掌门师太的死的确与我陆小凤有关，正因为我大意了，才连累掌门师太遭断喉的命运。断喉？掌门师太为什么会让人断喉？我就是想找到答案，所以才这么着急赶上峨眉。你居然要来指证杀害掌门的凶手在峨眉山？要下定论还需要证据，不过相信我，证据就在峨眉山。陆小凤，既然你是最后一个跟掌门在一起的人，他死的时候可有交代？当然有。他都说了些什么？良药苦口吗？师姐，师姐，掌门师太指定陆小凤当代掌门了。不可能，大家都知道他陆小凤是个花花公子，而且还是个无赖。不，他是个好人，我在受伤的时候他亲自为我吸出毒血，而且还彻夜不眠地照顾我守护我。师叔他们是不太了解陆小凤，他们不知道其实陆小凤是一个细心又体贴的男人。师叔们当然不会知道，因为啊，他们永远不会喜欢着陆小凤的。叶师姐，我说的没错吧？马师妹，你怎么会喜欢上陆小凤呢？陆小凤，我燕三是绝对不会让你当峨眉派的代掌门的。燕三师叔好像对掌门人的位置十分在意。你哎，燕师兄先别生气。陆小凤，既然你说掌门师太已经指定你暂代掌门，这是不是表明师太他已经有了一命，并且已经告诉了你谁是下一任峨眉派新掌门了？我身上的
那般峨眉密露，日后你要带我传授给我指定的峨眉派里下一任的新掌门。他是谁？那孙秀清。师太放心，我知道怎么做了。师太临终前确有一命，不过掌门的事等和西门吹雪论剑以后再说，现在还不方便宣布。你说掌门师太临终前已有一命，又不方便说，你这闪烁其词，前后矛盾呐。陆小凤，别老拿着西门吹雪来吓唬我们，你是自己想当掌门吧？你们几个人天天小肚鸡肠，没一个有峨眉派的风范，如果觉得自己行就和西门吹雪过招，我才懒得理呢。西门吹雪要挑战的是掌门师姐，现在掌门师姐已经过世了，论剑就不算数。不，西门吹雪正在积极准备论剑。秀清，你怎么现在才回来？各位师叔，对不起了，秀清回来晚了。秀清，能看到你安然无恙的回来太好了，青衣楼的人没伤到你吧？是啊，我与众姐妹失散后，是西门吹雪救了我。他虽然知道掌门师太已经过世，却从未放弃过论剑。西门吹雪挑战的是峨眉派，不是某个人。峨眉派要是躲起来，不就成了缩头乌龟了？可是西门吹雪确实在三年中无一败绩，现在峨眉上下没人能够抗衡。我认为我们应该听陆小凤的建议，让她以代掌门的身份迎战，以保峨眉派的名声。周师妹，你怎么能给他牵着鼻子走呢？陆小凤明明是个圈套，想让我们言听计从吗？燕师兄，你认为现在还有比这个更好的解决办法吗？嗨，实在不行我来和他打。燕师兄周师姐，我们别自乱阵脚，师太一命不能不尊，陆小凤要带就带吧。至于新掌门，也不能任他摆布，说是谁就是谁，我们就举行一次比武，胜出者为新掌门，迎战西门吹雪。有道理啊。你找我什么事啊？我可是偷偷跑出来的。你是不想有人看到呢，还是想有人看到？你与我在这儿单独见面本来就很可疑啊。可疑你又来赴约？哼，怎么你们女人一遇到我陆小凤就觉得我想占你们便宜啊？陆小凤，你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啊？孙掌门，我陆小凤向你请安。你干嘛呀？你别乱说话啊。师太临终前亲口和我讲的，峨眉派下任掌门人就是你。孙姑娘，在下没有半句谎话。怎么会是我呢？还有几位师叔他们呀？师太考虑接班人不会暗自排辈，不选他们自有他的道理。你别害我，我不想当什么掌门人的，你别说出去啊。给你两箱金子，你没要啊？我觉得他太小瞧人了。我让你协助靖王夺位，你办不成；让你盯住岩铁山，又被陆小凤捷足先登，要你有个屁用啊！你还敢自称是青衣楼的少主啊？本来谋划周到，便是我也始料未及啊。始料未及呀、啊！
而我们青衣楼在天下有108个楼，每个楼有108名杀手。如果你连这点小事都始料未及的话，那你如何让11664名杀手信服于你呢？嗯，魏王也瞧不上你，去照照你现在的样子，就是一个傻蛋。是。你这个败家子，放在你面前的是2箱金子，好歹也先拿回来再说嘛。嗯，如果说你脑袋不灵光是像你娘，问题是你这败家的德行到底是像谁呢？啊，还有峨眉派的事你办成了没有？我们可是收了定金的。就凭你这能耐，我怎么放心让你打理生意啊？我是想给他点压力啊，爹。我是青衣楼楼主，不是你爹。是楼主。压力？就凭你想给人家压力，自己不行就去找有能的人回来。我现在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压力。我就不相信凭我的能力，我就不能让皇帝老子乖乖听我的。太后，就一眼，您就望他一眼就会相信了。老奴介绍的这个人呢，肯定没错。赵总管啊，哀家问你啊，你是老眼昏花了还是怎么了？竟然让哀家见一个用隔空治病、用符水治病的江湖术士。太后啊，那花满楼与何太医又何尝帮得了皇上啊？给小的一个机会就能给皇上一个机会啊。霍神医是世外高人，奴才是托了很多人，费尽了九牛二虎之力才把他从天山请到了京城啊。天山那不要几个月的教程啊。这倒不假，但霍神医武功深厚，特别是他的轻功功力呀，那要比魏王爷推崇的陆小凤还要高上数倍不止呢。太后，就看在老奴这么多年为您跟皇上鞠躬尽瘁的份上，您就见他一面吧。这收买赵总管的100两黄金花的还值，这么快就能见皇太后了。霍神医，里边请。啊。请。迎太后娘娘。草民霍修参见太后娘娘。你就是霍修？草民正是。起来吧。谢太后。奇怪啊，不可能啊。草民斗胆，想请问草民现场参拜的是凌波仙子吗？大胆，你在胡言乱语，信不信哀家让人把你拖出去斩了？草民鲁莽，请太后恕罪。草民只是认为凌波仙子向来是画中的人物，没想到今天能亲眼见到凌波仙子下凡呢。原来是草民大意，就算今天太后把草民斩了，草民定能相信，能求人得道，从无始以来至无始而去，成佛成仙究竟。好了，在哀家面前不要再说这些不着边际的话。哀家就问你，能不能救皇帝？我真是不明白，太后怎么让一个江湖术士给皇上看病呢？我在想，这位江湖术士到底会用什么样的方法来医治皇上呢？皇上大吉！啊，皇上醒了，皇上醒了！
本王的确看到霍神一位皇上医治后双手流出了大量的鲜血。这些不是鲜血，而是花落地口中所谓的毒蛊。我将这些毒蛊吸入体内，再用真气逼出来。太后娘娘，能否再让在下给皇上把把脉？花满楼，你看出什么端倪来了吗？太后娘娘，在下认为霍神医打通皇上的血脉，反而会使身上的毒运行得更加的猖狂。说实话，皇上现在的状况只不过是虚阳外服的表面现象。哦，花公子，你这话意思是说皇上现在是回光返照的现象吗？大胆花满楼，你竟敢诅咒皇帝！太后娘娘息怒，在下只不过是据实情进行禀告而已。启禀太后，下官之见和花满楼略同。你们一个两个都说自己有道理，可哀家给了你们一个月的时间，你们谁把皇帝给救醒了？哀家认为你们根本就是在给自己找台阶下，故意给自己找托词。太后娘娘，这并不是托词，如果再用这种冒进的方式治疗，恐怕皇上身上的毒蛊会加速成长。如果这样的话，恐怕还不到之前我们预计的三个月时限，皇上已经撑不下去了，油尽灯枯啊。花老弟啊，我敬重你年轻人有如此高超的医术，但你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，我的玄宫内力早就到了一个你无法想象的境界。任何事情不要看表面。哦，对了，我忘了，花公子是什么都看不见的。不管在下能否看见，这是事实。我的玄通内力现在可以为皇上打通血脉，过几天便可以摧毁毒蛊，让皇上完全痊愈。其实花公子信不信我的话我不在乎，事实胜于雄辩，草民祸休。进宫是为了治好皇上，并不像某些人还怀着什么私心和杂念。霍神医别多心。好了，花满楼不要太小气，你就辅助霍神医共同医治皇上吧。王爷，微臣问遍了太医院所有的大夫，也对外向许多熟识的朋友打听，从来没有人听过霍修的名字呀。可是他让皇上醒过来，这也是不争的事实啊。花公子，你对于霍神医的说法有什么看法？王爷，我认为霍神医所说先将皇上体内的毒蛊吸入他的体内，再化为血水吐出，有很多的疑点。之前我为皇上诊治，搜集过他吐出的血水，有强烈的腥臭味。后来我为师太诊治，他吐出的血水也同样有腥臭味，可是今天在宫里我却没有闻到任何的味道。你的意思是说他在说谎？这在下确实这么认为。可是他用什么方法让皇上醒过来呢？他把皇上身上所有的元气都集中在百会上，这是能让皇上醒过来的唯一办法。可是这样会加速了皇上身上其他脏器的衰坏，其他脏器没有了元气的保护，也就更容易受到毒蛊的伤害。这霍神医是不是真本事不知道，可是说话气焰嚣张，还鼓动太后与花公子针锋相对。他对我的态度我不在乎，我只是奇怪他分明知道这样医治会加速病情，为什么要硬干呢？陆小凤说掌门是被峨眉中人下毒，后来被断喉杀害，又不知道凶手是谁，这都是他的一面之词，根本没有人证明啊。陆小凤整日花天酒地，游戏人生，更爱捉弄人。你说他江湖上名声狼藉，
他的话能有几分可信呢？三位师叔，我认为陆小凤就是欺人太甚，难道我们峨眉真的要由他来掌管吗？他以为我们峨眉落魄就要让一个外人来插手吗？掌门之死第一个要算在陆小凤头上，既然他已经来了，咱们何不顺势将他拿下？燕师兄请三思，掌门生前一直说精神不振，又一再叮嘱陆小凤是可信之人，峨眉已经经不起内忧外患，万一陆小凤说的全部都是实情，我们峨眉现在就应同心协力。这独孤师弟你怎么看？燕师兄周师姐，你们的分析各有道理啊，可是如果掌门真的信任他，为什么不直接让他做掌门，何必多此一举代任呢？有道理，我不相信掌门会相信一个外人，他陆小凤哪里配当我们峨眉派的掌门？这次青衣楼刺杀我们四秀之事，说不定就和他有关。陆小凤看上去是个好人，我们要不要给他一次机会，让他澄清自己啊？对，陆小凤也不像是能停得住的人，他没有理由想当掌门啊。没错，我们之前就是太相信他了，所以我们才一而再再而三的上当，如今我们峨眉面临内忧外患的困局，陆小凤如果再趟这趟浑水的话，岂不是验证了他真的居心叵测吗？可是陆小凤不是说是为了帮助我们找到杀害掌门师太的凶手吗？孙秀清，别忘了是陆小凤带走师太，师太才死于非命，现在他又来说自己是带掌门，非常可疑呀。冤有头债有主，陆小凤非除不可，大家还有何异议？秀珠说的有道理，陆小凤居心叵测，掌门之死他难辞其咎，青衣楼之事他最可疑，要提防他的狼子野心。这么听来也有道理，掌门被害，凶手躲在暗处，我们不找凶手，倒被陆小凤弄得六神无主。我看现在先把陆小凤拿下再说吧。对，拿下陆小凤为掌门伸冤，否则掌门死不瞑目。那好吧，既然大家都一致赞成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。哎，走吧。别拉我了，我脸都没洗怎么见人啊？哎呀，你已经很英俊了。看你平时黑口黑面的，原来也是嘴硬心软。那我跟你说，你们四个姐妹里面你是最让男人动心的一个。我才不会上你当呢，赶快走吧。派的待客之道果然是别具一格，叫了这么多人，不知是找我赌钱呢，还是好酒相邀啊？哼，你从峨眉山带走掌门，掌门就死于非命，现在回来又说掌门临终交代你做代掌门，说不定凶手是你。你要说清楚掌门之死的真相。怪不得师太说你们托付不过，没脑。不用跟他废话，抓住陆小凤为掌门报仇。哎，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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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为师叔师伯师姐师妹师兄师弟师侄，我陆小凤告辞了。陆小凤，那是峨眉禁地，别进去啊！陆小凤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去，这次你死定了。这什么地方？阴森森的。堂堂一代大侠，不会死得这么不体面吧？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陆大哥，陆小凤，马师姐，孙师妹，你吓死我！你是要先去找陆小凤吗？峨眉禁地是一个有去无回的地方，我是有点担心她。那你知道这里为什么是禁地吗？本门弟子谁不好奇啊？不过据说只有师叔那辈的人才知道，莫非孙师妹也知道？你没有听师叔说过这里面有一个大魔头？没有。这魔头与我派有深仇大恨，就是传说中会吃人肉的那个。嗯，师叔们倒是一直警告我们，这峨眉禁地啊，只要本门弟子进去，进一个没一个，进两个没一双。师姐，我知道你想救陆小凤，可是我们要量力而为。如果我们贸然闯进峨眉禁地，陆小凤救不回来，先且不说，我们两个也会搭进去性命的。凡事应该三思而行。师姐，我知道你对陆小凤动真情，如果你真想救她，我们就回去找找。找到禁地地图，再来救他更稳妥。走吧。前辈，快放我出去！哎呀，我这天天吃蘑菇惨呐、啊！哎，今天终于有顿肉吃了。啊？不会吧？哎呀，我还以为这是野猪野兔呢，没想到是个人。哎呀，这个人呢，不知道吃起来是个什么味道，老夫我还没吃过呢。前辈，不，山神、你喜欢清蒸？红烧、炸的还是炖的？不如你放我出去，我和你一起慢慢研究，我很会煮饭的。不知前辈尊姓大名？连我你都不认识，你死不足惜。前辈一定要告诉我您的尊姓大名，等我下了阴曹地府也可以吹吹牛啊。吹牛？吹什么牛啊？哦，死有很多种方法，不过被世外高人吃进肚子里面，倒也算是一种稀罕的死法啊！你这小子倒有几分意思。你告诉老夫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陆小凤。哎，我没听说过。喂，就算没听说过，也先放我下来啊！小子，老夫什么时候答应过你放了你啊？没想到我陆小凤一生摘花无数，到最后竟然死在花丛中。老天爷，你可真是爱我。
帮你拿开。哎哎哎，你越来越紧了。啊，对不起，我拉错了。哎，不是这边。哎，拉这儿，拉这儿。啊，这里。哎呀呀呀！小心！提醒你小心了，别动了，越挣扎越紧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啊？等死啊？这样死也不错啊。我们两个人死在一起，路人经过的话，以为我们是夫妻呢。你想得美！谁说要和你做夫妻了？说走就走的无情人。你还在生气啊？我是心甘情愿想和你死在一起，你为什么要跟来啊？跟着我会吃苦的。我为了你断然离开了皇宫，还拒绝了魏王爷的感情。我已经跟他说得很清楚了，让他不要再在我的身上浪费感情和时间。你听没听见我说的话？我又不是聋子，怎么会听不到？我只是觉得奇怪，有时候我和你很亲近，有时候又摸不透你心思，我看不透你心思。我的心思你摸不透？自从我和你一起相处这么久，陆小凤，我们之间的事情你没有感觉吗？我和你什么事？你公主，我只是抱过你，拉过你的手，有个非分之想。我是男人，你对我的吸引力超过了其他人。你是不是对每个女人都这样？哦，你也相信陆小凤是个花花公子？陆小凤花言巧语，只会对女人说。我爱你，一百年，一千年，一万年，你永远都活在我心里，我就算老年痴呆也不会忘了你。陆小凤，我不可救药地爱上你了，我想知道你是不是也一样。如果我今天死在这儿，我想知道这辈子有没有白活，是不是没有相爱就完了。我对你和你对我是一样的，你真的很在乎誓言，你听着，我爱你，一直一直到永远。你好啊，又来一个。哎呀，还是个漂亮女人。哎呀，这个漂亮女人要是吃了真可惜呀，还不如给我留下生儿育女呢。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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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这里就是他住的地方，真想不到这个食人魔头住得真讲究。我已经给他喂了解药，
小白喷的烟只会暂时麻醉他，很快就会醒过来。不过醒了会发癫。发癫？Yeah.